原来捕捞鱿鱼最好的方法就是画饼，给它一点光就会主动现身。渔民甚至连口吃的都不给，只要一片塑料，他们乖乖就范。休渔期结束，捕鱿船如同下饺子一样守在鱿鱼出没的地方。为了占到好坑位，大部分渔船吃过午饭就开始出发了。你以为的捕鱿船是这样，事实上大多是这样，几个灯泡配几个吊位就组成了传统的捕鱿船。耷拉在绳上的鱿鱼干，那是工人留的下饭菜。船工的生活比想象中苦得多，在这里也只有上了年纪的老人愿意干。趁着渔船行驶的间隙，船员们抓紧时间补眠，一旦开始工作那就是通宵达旦。随着越来越靠近目的地，探鱼器上逐渐出现了鱼群的踪迹。显然奔着这群鱼去的渔船不仅这一只，在这片海域有着不成文的规矩，那就是先到先得，迟来的走远一点再找找。趁着太阳还没下山，工人把油钓机放下。在传统的渔船中，油钓机主要分为三种，自动挡、半自动以及手动挡。相对于自动油钓机，半自动和手动模式灵活性更强，随时可以给渔船腾出更多的作业空间。工人麻利地解开一团白布，抛进海中，白布在浮子和铁锥的拉扯中在水中张开成伞。说好的钓鱿鱼怎么改成拖网了呢？如果用这种密度的布做网，那可比绝户网更狠，海里的微生物都得逃命。可这并不是网，而是伞锚，把它晾在潮汐经过的地方，能够让渔船与洋流同步。鱿鱼会在附近越聚越多，天色渐渐变黑，工人就开始行动了。太阳还没升起的凌晨和太阳下山后的夜幕是鱿鱼最活跃的时间，他们喜欢夜间活动。俗话说，活在黑暗中的最渴望的就是光，殊不知最黑暗的东西往往隐匿在光明中。海面上的幼鱼灯缓缓亮起，如同一个个小太阳照亮了附近的海域。工人把整理好的鱼线慢慢投进海中，除了需要用灯光召唤外，让鱿鱼上钩的工具也与众不同。这些鱼钩不像鱼钩，更像一朵盛开的花。鱿鱼的捕猎手段只有两招，向前伸出触手发起进攻，抱住猎物后战术性撤退。一旦触手伸进鱼钩中，往后退只会越抱越紧，想逃跑那是不可能的，只有往前鱼钩才会松开。自动油钓机就是按这个原理拆卸鱿鱼。另外那些会发光的假饵也不简单，下水干活比真鱼真虾还利索，没有经过专业打假培训的鱿鱼迫不及待地排队咬钩。你以为捕捞鱿鱼是这样，事实上近海捕捞鱼货并没有想象中的多。等到天完全黑下来，工人就开始收线了。随着鱼线一圈一圈收回，船长的心也空了，又是一场赔钱的买卖。收获不是没有，零星出现在鱼线上的鱿鱼是为数不多的安慰。鱼货偏少的现象不仅仅是一家，附近的渔船也遇上了同样问题。作为鱿鱼近海迁徙的终点区域，这种状况难道是海里的适龄鱿鱼代工生产不够努力了吗？还真不是，把基因传递下去似乎是所有头足类软体动物唯一的使命。这是一场生与死交织的派对，每只公鱿鱼只要有机会就想缠上母鱿鱼，把生殖腕上的种子打包送到母鱿鱼的外套膜里。无论是母鱿鱼还是公鱿鱼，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。接受了足够多金夹的母鱿鱼没多久就爱上了做粉条，撅着嘴含着半段白色的卵，寻找一处自己认为最安全的地方，小心翼翼地挂上去。这里可以是坚硬的铁栅栏，也可以是隐秘的海草丛。生产过后的母鱿鱼会在一旁默默地守护，他们尽最大的努力阻止其他生物偷家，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。别看卵块不到手指粗，里面可住着成千上万的宝贝。在母亲的呵护下，它们长出了眼睛，也学会了扇动侧鳍，慢慢的有了鱿鱼的样子。没过多久，它们就撕开了薄膜，向外界探出了身子。一阵白烟过后，它们跨过父母的身躯，消失在茫茫大海中。别看它们刚出生，事实上剩下的时间并不多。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一年之后还会回到这里，重复他们父母走过的路。作为很多大型海洋生物的点心，母鱿鱼一次要产下上十万枚卵才能维持种群的延续。尽管他们拼尽全力依旧无法满足消费端的需求，不得不说鱼货真的少得可怜。稀稀疏疏的鱿鱼别在鱼线上，由油钓机的挡板卸下，通过长长的管道落到水盆中。近海捕捞鱼货不多，鲜度却能得到保证。顺利的话，这些在水盆中休息的鱿鱼都能活到上岸。为了赚回点油费，船长不得不安排全部工人上场。运气好的工人能分到一个半自动的油钓机，晚出来的工人直接就架起轮子，鱼线放完就上手拉，这才是真正的手钓，一抓一个准，仅需一秒
就把鱿鱼从鱼钩上解下。这个动作看起来简单，实则风险不小。虽说鱿鱼全身上下仅剩嘴硬，但这张一直上下吧唧的嘴，除了可以对皮肉进行精准切割，还可以同时注入毒液。鱿鱼能捕捉跟自己体型差不多的猎物以及同类，毒素的作用可不容小觑。有些厉害的鱿鱼甚至可以把肌肉变成肉汁。每上一只鱿鱼，工人就按一下计数器，这是统计鱼获，也是绩效。显然加上人肉钓机，收获也不咋地。为了提高船员的战斗力，船长忍痛捞了几只鱿鱼，处理干净后和他们最爱的泡菜一般，让船员直接送饭。这些新鲜的鱿鱼刺身对于出海讨生活的人来说，曾经是要多少有多少，如今却成了上工才吃得起的美味，一旦下了船就成为舍不得买的奢侈品。工人大口大口干饭，后半夜的工作还得继续，只能趁机补充足够的能量以及积攒力气。刚吃过饭没多久，工作又开始了。凌晨两点，凌晨三点，这些老头都没停下手上的动作，他们拼命拉拽的不是鱼线，而是肩上的责任和生活。长期守钓不仅让他们身心疲惫，还患上了关节炎等职业病。直到后半夜，体力不支的工人偶尔被按下了暂停键，但一个机灵醒来又继续手上的动作。只要活着生活还得继续啊。当太阳从海平面升起时，这趟出海总算画上了休止符，但工作还没结束。工人把自己捕获的鱿鱼数量记录在白板上，随即对捕获的鱿鱼按大小进行分类。每一片躺平的干鱿都可能被敲打过。工人把收获的鱿鱼全部送上码头，经过一夜的舟车劳顿，大盆里面的鱿鱼依然鲜活，活蹦乱跳的。一部分由本地的餐厅老板亲自接走，一部分由水产运输车送往周边海鲜市场。为了让远方的顾客也能尝到鲜，工人把鲜活的鱿鱼铺在冰上，泡沫箱密封打包，通过冷链输送到全国各地。在当地，鱿鱼除了可以活剥生吞外，还能直接拿来清蒸。那些让人避之不及的内脏，在他们眼里却是开胃的调味料。当然前提条件是鱿鱼足够新鲜，而对于一些品相不好，还没熬到上岸就走了的鱿鱼，则被送到加工厂。这些白花花的鱿鱼不会是冻了几年的僵尸肉吧？当然不是，人家可能昨天才走。鲜艳的肤色是活鱿鱼的生命体征，一旦生命力没有了，鱿鱼的颜色就变白。工人剖开鱿鱼，去除内脏、牙齿以及眼睛，放到池子冲洗干净后，一部分挂在架子上，推进低温烘烤室，等表面的水分烘干就取出，再进行称重打包。半干的鱿鱼比新鲜鱿鱼风味更浓，烹饪起来不像干鱿一样需要长时间泡发，使用非常方便。另一部分鱿鱼则放到户外晾晒，鱿鱼脱水后形状会变得扭曲，不仅需要竹片支撑，待到鱿鱼完全干透还需要整形一番。工人把干鱿放在机器上，经过数次的捶打，鱿鱼就保持躺平的姿势，到此一片片规整的鱿鱼干就做好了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